月满人团圆，欢乐常相伴。亲爱的听众朋友们，欢迎来到 FM 七十一点七，仁真电台。我是你们的老朋友任豪。这个秋高气爽的九月，我有太多快乐想要和你们分享。我人生中第一部主演的电影，我会一直陪着你，已经顺利杀青了。在片中，我饰演的丁志言律师这个角色。 充满了挑战，也让我过足了戏。现在我和你们一样，期待着丁律师能早一点和大家见面。更令人开心的是，大家期待已久的《芬芳》喜事终于开播了。这部剧是我们一群好朋友集结在一起创作的结晶，每次拍戏现场都充满了欢声笑语。现在，我们终于可以把这份欢乐。 传递给屏幕前的你们。说到欢乐，我想起上周芬芳喜事扫罗活动时一件趣事：有位可爱的朋友送了我一对小铲子，我当时真的很疑惑不解。直到下播后才知道，这份礼物的寓意原来是希望把金凯所有的坎都给铲平。的确，坎坎难过，坎坎过。大家继续追剧，就会发现。 金凯的成长虽然坎坷，却始终充满着温暖与希望。今年中秋正好赶上国庆，在这里，我想把最美好的祝福送给大家，希望你们的生活如中秋明月般圆满明亮，如国庆红旗般红火热烈。中秋是团圆的节日。 希望大家在假期里多多陪陪家人，泡上一壶好茶，和家人们一起分享我们的芬芳喜事。这部剧充满了温馨与欢乐，正是适合全家一起观看的轻松喜剧。说到茶，这可得提下我们这次策划的小活动之一——茶庄主理人养成计划。这个假期，我邀请大家一起追剧，一起学习茶文化。 一起在社交平台上分享心得，就可能获得金卡限定小礼物。品茶如品人生，先苦后甘，余味悠长。在这个团圆佳节，让我们一同品味茶香，品味剧情，品味生活中点点滴滴的芬芳。我是你们的好朋友任豪。 在这里，衷心的祝愿每一位听众，月圆人圆事事圆，中秋快乐！我们下次再见。